何九龄，何九龄，你怎么了？何三儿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他们在那边，滚！荣公子，往后把九龄交给你，好不好？我现在就和九龄成亲吧。这种时候，你要我成亲？九龄，我们走投无路了。但这与我成不成亲有什么关系？贺家有罪，祸不及外女。外女？他们在公子院里，快，快！他们就在公子的院中，开门，快！所以，你不要我做贺家人了。我不要了。快开门！劳动脱门，立即斩杀！少管主在内，莫要伤到少管主。上！何秋婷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凭什么不要我做贺家人？凭什么把我扔给荣家？因为我是你哥。九龄，你从来没有把我当做你哥，你从来没有叫过我哥。但弟还有大哥、二哥不在，你就得听我的。柳玉，过去霍元一事是我们贺家不对，我们贺家对不起你。你现在还想不想一辈子跟贺九龄在一起？一辈子再也不分开了。那你现在跟他拜个天地，娶她做娘子，好不好？我不要。快打开！开门！打开！快！开开门！快！开门！九龄，我曾跟你说过，你要抢劫，我替你销赃。你要采花，我替你望风；你要杀人，我帮你埋尸。可现在你要去送死，我来挡在你前面。何三没用，救不了你，救不了四嫂。何三，你总能救一个何九龄。妹妹大喜日子，欢迎各位前来观礼。听我说，荣玉，求你拜托你照顾好九龄。这丫头总以为自己很聪明，其实傻得很。她还特别要强，再疼再苦，都不会为自己哭。就是这么要强的人，这大半辈子的眼泪都是为你流，往后不要再让他哭。朝廷命官又怎样？难不成真叫他死，让公子难过吗？九龄，不要拦我！别过去！小姐无言，你拉住公子。公子，九龄，九龄，九龄！九龄，九龄，贺九龄，你是我们贺家唯一的血脉，别叫我白死。算我求你，跪！
公子，快跟贺小姐一起办。一拍，天地。公子，快办！爹，打出疤来没必要推我的呀！爹，你别糊涂啊！爹，爹，你想出什么计，我就去学什么计。以后早上你就坐在这儿，我帮你梳头。三哥，我好歹帮你办了一件事儿，兄妹齐心。其利断金，哥哥一定会护着你，让你开开心心，无忧无虑啊。何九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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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抓起来！刚刚公子和少夫人已经礼成，我看谁敢伤我荣府少夫人！